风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我们要提醒，在东沙岛海面、台湾海峡南部跟巴士海峡的作业船只要严加戒备。凤凰台风逼近，气象署在周一下午5点半发布海上台风警报，至于陆警发布时间落在周二。但是在今天晚上到明天这段时间，特别要注意在东半部地区、大台北山区这些地方，可能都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。凤凰移动速度比周一上午更慢，以每小时11公里向北北西移动。前气象局长郑明典分析，移速越慢，对台湾的威胁越弱。气象粉专台湾台风论坛天气特辑则说，凤凰除了很可能成为罕见的11月登陆台以外，更让中南部今年第2度直面台风第一线，加上东北季风加入战局，这次没有地方能够幸免，只差影响时段。到了明天呢，在大台北、宜兰花莲还是要留意局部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，而其他各地像是台东、恒春半岛也可能会有一些大雨或是豪雨发生。降雨趋势能看出，风雨时程分区下，周二环流共伴东北风，把台湾一分为二。周二大台北山区宜花东、屏东下到发紫发白，严防豪雨等级以上降雨。周三雨区转移到中南部，花东也有局部大雨或豪雨。周四北部仍有较大雨势。专家预估4日累积雨量，宜花可达700到1000毫米，台东山区累积500到800毫米，双北和基隆山区400到700毫米。周四开始呢，会比较偏向在台湾的陆地之后往东北方向移动。那随着它逐渐的北上接近台湾，除了海气条件比较不适合发展之下，台湾的地形也会对它的环流造成破坏。路径预估周三下午登陆中南部，往东北穿越台湾。周四花东一带出海到东部海面减弱成热带性低气压，特别留意9到11级强阵风，沿海5到6米以上巨浪。虽然靠近台湾后很可能变成轻度台风，但共伴雨势仍不能轻忽。TVB 新闻郑伦、田在信、曹兆仁 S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一带对，应该再高一点。对啊。紧盯士林区边坡地加固作业，台北市长蒋万安趁中台凤凰来袭前视察，毕竟上回1020豪雨事件，北市多处边坡地土石滑落。第一天就已经差不多这样子了。南港旧庄这户也是受灾户，滚滚泥流沿着边坡流下，再抬头往上看，上面的房子地基几乎掏空，随时可能坍塌。工班怪手抓紧时间清除土石后，再度加固。市民安全是最重要了，我们即刻经费什么，我们赶快这个挹注，然后赶快来施作。这回北市文山区、港湖、市北共计10处山坡地要加强整备，就怕边坡扛不住豪雨酿出灾情。北市市区估计10号到11号市区雨量上看300毫米，山区则可以到650毫米。基隆和中游最多550毫米，翡翠水库则是400毫米。这一次降雨仍然是以山区为主，请大地处加强戒备，注意落石以及坍方，并且先行盘点土石流的浅市区、老旧聚落、列管边坡的清测，必要时进行预防性的疏散撤离。环保局也加强清理道路侧沟、巡检和清淤，确保排水系统顺畅，才不会让台风的豪大雨让道路淹水。北市防台作业严阵以待，要把灾害发生的可能性降到最低。TVB 新闻刘玉俊、李宗泽台北采访报道。整排栅栏被风吹得摇摇晃晃，拉近看底下的螺丝都已经松脱了。这里是澎湖马公市的崇光海堤，远方海中的就是大仓岛。海上风浪好大，海浪不断拍打船只的窗户，像在坐海盗船。大仓岛上的学生搭着交通船到马公市区上课，海面上摇摇晃晃，好辛苦。海浪越过一个一个的堤防，不断拍打上来，溅起白色水花。在马公的游客们寸步难行，头发、衣服全都被吹得乱七八糟。风超级大，都站不太住了。对，然后浪整个很高，都打上来了，都被风推着走的。风超大的，然后刚刚拍这个照，感觉东倒西歪的，然后对啊，就有点想家。这4天持续的风都超级大，特别是今天，想好好拍照都没办法，出来游玩却碰到台风逼近，好无奈。而这里消防人员将树用电锯分割，地上还有木头碎屑，合力将树干搬到路边，接着捡起地上树枝，旁边的路树也都被风吹得东倒西歪。白沙乡的后寮国小校门北侧大约200公尺的道路旁，消防人员赶紧到场将事故排除。
澎湖受到凤凰台风外围环流及东北季风影响，已经有部分地区强阵风达到12级，民众外出时一定要格外注意自身安全。TVBS 新闻陈正、谢婉婷澎湖采访报道。老人家躺在担架上，在家人帮忙下移动到放满物资的储藏室，旁边就是补给品跟卫生纸。老人家睡在临时搭建的床铺，女儿看了好心疼。这边中间有那个。花莲马太安溪预估未来24小时雨量会超过警戒值，马太安溪堰塞湖发布红色警戒。10号下午1点，居民开始撤离，光复乡7村6000多人，秀林乡500多人，凤林镇180人及万荣乡20人强制撤离。警消跟公所安排好收容中心，还有军卡进驻，陆续协助居民撤退。但有一位高龄88岁失能的老妇人，原本上午被送往凤林荣民医院安置，但下午就被院方请回。医院不收，他说我妈妈没有什么很严重的症状，不能住院，不能安置在那边，他又把他送回来这里。家属无奈，但也只能自掏腰包，请民间救护车协助，将妇人送到马滩教会收容。老人家这样不堪折腾，年纪大了这样搬来搬去，那我干脆就不要车，我在家就好了嘛。大家又互踢皮球，说不行，这里不行，那边又不行，然后送到那边又说还要转到哪里。哪有那么多时间、那么多精力这样子去弄了？女儿同样年纪大了，为了安置年迈的母亲，四处奔走。最后教会帮忙在置物间铺床，而院方则表示，上午已经收容3位居民，床位不足。我们医院是收需要医疗治疗的病患，因为床位有限啊，也不可能每个要那个到长照的机构我们都收。只是上次演练，妇人确实有救护车来载送，应该是在名单上，实际要撤离却无法好好被安置。之前一流洪灾已经在光复居民心中留下阴影，这回到了紧要关头，还是让民众好无奈。TVBS 新闻高仲陈璇花莲采访报道。树叶剧烈晃动，强风暴雨让眼前的街道看起来一片白茫茫。这风到底有多大？当地民众打开窗户拍摄风雨状况，当场被吓到。超级台风凤凰登陆菲律宾，陆续为当地带来灾情。洪水来得又急又快，海水倒灌，瞬间冲进饭店，民众吓得赶紧后退撤离。这是位在台风登陆地点的一家饭店。另外，椰子树也被强风吹到东倒西歪，放大一看，还可以看到加油站的屋顶也直接被吹翻。部分地区积水已经达到胸口的高度，民众只能涉水通过。凤凰台风以每小时185公里的强风，从菲律宾东岸奥罗拉省登陆，超过140万人流离失所。Actually, kagabi pa lang po, pinalikas ko na yung mga tao para lumipat dito sa evacuation area. Lalong-lalo na po yung mga bata, senior citizen, PWD. 还没有从海鸥台风带来的灾害中恢复，菲律宾又遇到凤凰台风侵袭。总统小马可仕宣布，全国进入为期1年的灾難状態，让政府有更多权力动用应急资金，加快物资配送。沖縄エリアに関しては、木曜日から金曜日にかけて、まずやや強い風、そして雨ですね。雨雲が活発なものとしてかかる可能性があります。今週後半の台風の動向、この直接的な影響でまず注意するようにしてください。凤凰台风离开菲律宾之后，路径预计将北转直扑台湾。登陆台湾后，结构将被破坏，不过预计将往冲绳方向前进。日本气象单位也严阵以待。TVBS 新闻做不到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